深夜，你划开手机，告诉自己只看5分钟短影片，结果1小时过去还没睡，隔天早晨满是懊悔睡太少。又或者工作压力大，你安慰自己就吃一点甜食，最后发现蛋糕、饼干、糖果全空了，体重却多了2公斤。想好的自律，很多人失败的原因是总想用意志力压制坏习惯，但意志力是有限的，就像手机电量总会耗尽。在生活中，我们常常羡慕那些看似天生自律的人，他们能坚持运动，不沉迷手机，不乱吃零食，好像天生自带意志力光环。但事实真的是这样吗？其实所谓的自律并不是凭空的坚持，而是一种聪明的策略。真正能长久维持的自律，不是硬撑，而是替代。很多人一听到自律这个词，脑海中立刻浮现的是早起、健身、读书、戒手机、少熬夜等等，这些听起来很正面，但为什么一说到要自律时，我们却常常感觉到痛苦、压抑，甚至抗拒？其实问题不在于自律，而在于我们对自律的误解。真正的自律不是把自己逼到窒息，而是找到一个比诱惑更快乐、更有价值的替代方案。换句话说，自律不是压抑，而是升级。为什么我们觉得自律很痛苦？自律常被误解为自我惩罚。很多人觉得自律就是强迫自己做不想做的事，比如明明想躺着刷手机，却逼自己去跑步；明明想打游戏，却逼自己看书；明明想吃甜食，却逼自己吃水煮青菜。这样的自律确实很痛苦，因为它建立在对抗本能之上。当人脑里的欲望和理性互相打架时，消耗的是巨大的意志力，而意志力是有限的。还是把自律当作短期冲刺。有些人会立志3个月减肥，于是严格节食，或者想学习就一口气每天逼自己看书5小时。这样的自律确实能撑一阵子，但往往撑不久，最后以失败收场。因为这不是长久的生活方式，只是短期的挣扎，忽略了替代快乐的力量。人本能追求快乐，这是无法抹去的天性。如果你想要靠纯粹的压抑来达到自律，最终一定会反扑。真正有效的方式是给自己找到一个更快乐、更持久的替代方案，找到能带来同样快乐但更健康的替代品。你爱吃零食，试试用低糖水果干或坚果替代，不但能解馋，还能补充能量。你手机不离手，不如换成阅读一本财经书刊，学习工作上需要的专业知识，甚至是出去散步运动。等你每天累积完成一件替代的事，获得的满足感远超过荧幕带来的短暂刺激。小张是一位上班族，每天滑手机滑到凌晨2点，第二天精神萎靡。他尝试过把手机锁起来，卸载 APP， 但总是过几天就破功。早晨总是爬不起来，医生建议他多运动，但他一想到跑步，就觉得无聊又痛苦。直到有一天，小张开始边跑步边听自己喜欢的音乐，甚至听一些励志的视频音讯。跑步不再是枯燥的体力消耗，而是专属的音乐时光。渐渐的，小张开始期待每天下班后的跑步，因为那段时间属于自己，能放松，能充电，还能释放压力。这就是替代方案的力量。当你把一件原本痛苦的事和一种新的快乐连结起来，它就不再是煎熬，而会成为一种享受。真正能帮助你自律的，不是强行克制，而是找到一种更好的替代满足。人会沉迷拖延、懒散或坏习惯，不是因为缺乏意志，而是因为大脑里的多巴胺在作祟。刷短影片，多巴胺及时释放，快感短暂却强烈；玩游戏获得及时奖励，感觉刺激；吃垃圾食物，高糖高油大脑获得快乐信号。所以，与其和多巴胺对抗，不如让它为你服务。养成自律4个实用方法。1. 设定明确的目标，而不是模糊的愿望。很多人说我要更健康，我要多读书，但这些目标太模糊，无法驱动行动。自律的第一步
就是把目标具体化，把我要减肥改成每天走8000步，把我要多看书改成每天阅读20页，把我要存钱改成每个月自动转账3000元到储蓄账户。有一位上班族想学英文，每次下班回家都说我要好好学英文，但拖到最后都在滑手机。后来他改变策略，把目标设成每天听10分钟英文教学，结果1个月下来，他居然听了超过300分钟，比之前空想式的目标进步更多。2. 降低行动门槛，从最小步开始。很多人失败是因为一开始就给自己太高的要求，比如每天跑5公里，光想就觉得累。自律要靠循序渐进，先让自己开始做，而不是做很多。想运动，从每天5分钟快走开始。想早起，先从比平常早10分钟睡渐渐增加提早睡时间，而不是直接从原本凌晨1点睡改成晚上9点睡。想写作，从每天写100字，不要求完美，先养成习惯。一位作家刚开始写书的时候，每天只要求自己写1页，很多天他只写了1页，但也有些日子灵感来了，就能写10几页，最后他一本书真的完成了。正因为门槛够低，他不会因为压力而放弃。3. 善用环境设计，让自律更容易。自律并不是光靠意志力，更多时候取决于环境。当诱惑减少，好的选择就更容易出现。想少吃零食，不要在家里放了一堆饼干、糖果，换成把水果放在桌上。想多运动，把运动鞋放在床边，下班回家第一眼就能看到。想专注读书，把手机放到抽屉里，桌上只留书和笔记本。一位学生每天都想读书，但一坐下来就忍不住滑手机。后来他干脆把手机交给妈妈保管，一天只在固定时间用，结果他的读书时间从每天30分钟提升到2小时以上，靠的不是更强的意志，而是改变环境。4. 建立奖励机制，让大脑期待自律。很多人把自律当成痛苦的牺牲，但其实自律应该和快乐连结。透过小奖励，我们的大脑会慢慢把自律和成就感绑在一起。专注看书25分钟后，休息5分钟，吃一块小坚果零食。完成每日健身时数后，就追一集喜欢的剧。写日记连续7天，就买一个小礼物奖励自己。有一个妈妈想每天运动，但总觉得累，后来她给自己设计了一个运动后才能看韩剧的规则，结果为了追剧，她天天都乖乖运动。半年后，不但身材变好了，连心情也更快乐。自律不是剥夺快乐，而是重塑快乐来源。如何找到更快乐的替代方案？把目标转化为乐趣。如果你想多看书，可以先挑选带有兴趣的书，能吸引你的小说或财经，而不是一开始就看外语教学、工作相关的专业书籍。如果你想运动却不想去健身房，可以去跳舞、打球、登山，这些一样能燃烧卡路里，却更有乐趣。一位著名作家曾分享过他的写作习惯，他每天凌晨5点起床，冲一杯咖啡，打开台灯，在安静的清晨写下2个小时的文字。有人问他，难道你不觉得这样很辛苦吗？他笑着说，这是我一天中最快乐的时刻，因为那段时间整个世界都安静下来，只剩下我和文字。对他来说，早起写作不是痛苦的自律，而是一种无可替代的快乐来源。自律不是压抑自己，而是找到比诱惑更快乐的选择。自律不是惩罚，而是升级的快乐。自律的终极目标，不是让你活得辛苦，而是让你活得更自在，更有掌控感。当你开始享受更快乐的替代方案，自律就不再是枷锁，而会成为你人生中最自然的习惯。自律不是每天都要靠意志力硬撑，而是透过习惯养成，把行为自动化。刚开始运动需要逼自己去，2个月后运动成了习惯，不做反而觉得怪。自律一旦变成习惯，就不再痛苦，反而会变成日常的一部分。记住，人生最深刻的自由，
不是随心所欲，而是掌控自己。而掌控自己不靠痛苦的压抑，而靠找到真正让你快乐，并且对未来有价值的选择。